2. 帮自家奥特曼扶贫进偶遇无人房。那么众所周知，我是一个非常体贴下属的老板，从来舍不得压榨他们。这2天赛季初，他们设备都搓冒烟了，我知道号上肯定也没啥装备，快要成为野人了。所以智慧与善良并存的我，直接拿他们的号过来斥巨资，10个馒头，点了个新人体验，帮他走出大山。还是那句话，像我这样的老板，你们根本找不到第2个，懂不懂？你怎么这么自私？呸！老板好，老板好，我是统少的小叶，让我来打破例镜。老板好，老板好，我是统少的亚尼，有我的存在，你根本不会嘎掉，好吧？老板好，老板好，我是统少的小雨，让我来诠释护航2字。不是，你们这自我介绍整的这么高调，希望你们一会打的也能这么高调。属实是没想到，一个新人体验也给我凑了个满配的战备，竟然还有一把金色大炮，哎我去，现在已经回本了。OK， 那么来吧，刚才你们介绍的那么高调，希望一会你们也能打的那么高调。原本我以为这是一把正常的冰河禁区，你放心，这把我杀绝对最多。可直到我们摇着小车马上就要进入辐射了，左边淘汰播报一直未曾有过动静，才发现端倪。这把无人局，老板。当时我心里还在想，不可能吧，怎么会能匹配到无人局呢？应该是他们还没有开始打架。可直到眼看辐射区已经被我们搜刮了大半，右上角时间也已经过去了5分钟，这时候我才知道微乎其微的概率真让我们碰上了。小雨走，小雨公走。所以我索性直接让他们出去外面刮地皮，我留在辐射里面肥肥开箱，直接让我不对，我的这位奥特曼狠狠爽吃一把。原本我以为痞到无人房已经够炸裂了，但没想到他们竟然还给我开出了一张黑卡。不是光子哥，你是认真的吗？开完所有辐射里面的箱子以及黑莓后，总估值已经来到了将近800万。最后再减上他们给刮出来的这一堆变卖物，哎我去，这是真爽了！没想到这外面都这么肥，并且还又出了一张黑卡，光子哥简直不要太良心。最后也是成功撤离，带出来了1241万，直接就给我这个奥特曼的最高纪录给打破了。虽然很爽，但由于是无人局，所以他们还会为我再补一把。哎我去，用我自己号的时候咋就没有这么好的运气呢？由于时间关系，这局就不给各位详细讲解了，主要带大家看下他们的实力究竟如何。那么接下来开始展示吧，各位。交给我们就行了，老板。OK。我那个机甲碎片可以。后面人。掉很多。老板小心点，老板。爆他。牛逼！老板过来舔毛，老板。可以，打的也是非常有配合，好吧？有一个。我这电脑高，直接打，我这电脑高。有危险了！哎呦我去！你要不说这是在和平精英里面，我还以为提前过年了呢。最后开完黑门准备捡变卖物的时候，没想到又来了一张黑卡。不是，这真的对吗，光子哥？最后的最后，没想到又来了一张黑卡。我真的不想多说什么了，已经。这爆率你就玩吧，一玩一个不吱声，也是没出任何意外，成功撤离，代入价值798万，加上给运的装备9.9的新人体验，愣是给我打了2000多万，外加2张黑卡。要不是其中一个奥特曼突然有事，我真想用我的老爷号也来你们这逆天运气试试效果。